癌症资讯网慈善基金是由一班癌症康复者建立的一个非牟利组织，在2018年初首创医市民免费咨询服务，由临床肿瘤科专科医生、注册营养师等专业人士提供与患者一对一的咨询服务，解答疑难并提供专业医疗意见，希望协助癌症患者或照顾者了解病情，减低疑虑。我自己除了是一位肿瘤科专科医生之外，同时间亦都是一位中医师。我医癌的理念是希望用中西医结合的方法去帮助癌症病人。以我所知，在公营机构入面的癌症病人，其实这方面的需求非常之大。无奈的是，医管局在这方面投入的服务就比较少。那我自己希望用我所学的所长去帮助公营系统入面的癌症病人，去帮助这些贫苦大众，希望可以回馈社会。